秦城监狱有中国第一监狱的称号，专门关押重要犯人，曾关押过国民党战犯、各类大案、要案的案犯。文革中关押着不少当时所谓的重要政治犯，包括由第一专案办公室审查的党和国家领导人、政治局委员，由第二专案办公室审查的军队系统的相关人员，由第三专案办公室审查的中央委员、省部级领导。林彪，四人帮反革命集团成员，后来也被关在秦城监狱。我的7年半噩梦般的人生从此开始了。1967年11月17日，那个漆黑的夜晚，被公审逮捕的我，坐在2名军人的中间，一路漆黑，弄不清楚黑色轿车开向哪里去，走了很久，终于到达了目的地。值班的军人用一种探测棒反复伸到鞋里，在夜灯的照明下，看到马路北侧有一大排平房，当中有一个紧闭的大门，外表看上去同农村地区的政府大院没什么两样。我们的车在大门前停了下来，一个军人下车向哨兵说了些什么。过了片刻，大门大开，车驶进大院，在一座平房前停下，押送我的军人把我带进室内，交给了那里的军人，他们就走了。值班的军人叫我把衣服脱光，换上他们发的白色粗布的衬衣衬裤，黑色的棉袄棉裤，裤子没有裤带，只在上端缝了2根短短的窄布条，用以系扎裤子，棉裤根本扎不紧，走路时要用手提着。值班的军人叫我把鞋袜都脱下来，用一种探测棒反复伸到鞋里，可能是想找到微型收发报机吧。我的脚大，穿45号鞋，他们找了半天也没找到合适的鞋，就让我穿上自己的棉布鞋。其他所有的衣物都没收了，只有这双鞋伴随我度过了漫长的铁窗下的严冬。接着，一名军人带着我走过庭院，来到一座设有电网的高墙院子，高大的铁门紧闭着，旁边的哨兵接过通行证，打开了小门，放我们进去。高墙院子里有几座院落，每个院子都有大墙围着，从一个小门进去就是关押犯人的楼房了。在楼里，押送我的军人把我交给了管理员。管理员领着我走过很长的过道，其一侧是灰墙，一侧是一间一间的牢房。走到一间牢房的门口，他用钥匙打开了门上的锁，打开外面的铁门，接着又打开里面的木门，让我进去，对我说：“你的代号是67124，在这里不允许叫外面的名字，只叫代号。除了不准说自己的名字外，他还接着宣布了其他几条纪律：1. 不许大声说话、唱歌； 2. 不许在墙上乱画； 3. 按哨声起床和就寝，有事报告； 4. 不准和任何人交谈。”他发给我2个搪瓷饭碗，一个搪瓷缸，一把勺子、洗脸手巾、牙刷、牙粉和手纸。他说每次开饭的时候发开水。说完他就走了，先关上木门，后关上铁门，最后听见了上锁的声音。2. 成年累月单侧睡眠导致脸的一侧都变形了。这一切发生的太突然，来不及思考。直到管理员的脚步声在走廊里消失后，在万籁俱寂的毒牢里，我最终意识到我被捕了。我不知道在什么地方的监狱，也不知道要关多久，等待我的是什么，立刻陷入了一种茫茫然不知所措的心情。我开始向四周观看，这是一间不算太小的囚室，长方形，横向有10多部，竖向有5、6部。门对面的墙上有2扇关得严严实实的长条铁窗，距地面有1人多高。铁窗下面摆着一张矮矮的木床，上面叠着一床薄薄的旧棉被和棉褥。门的左侧墙角有带小门的厕所，装有冲水的坐式便桶，墙上有窥孔，犯人上厕所时，哨兵从走廊可以观察。厕所旁边的墙上装有自来水的洗脸池。牢房高高的天花板上悬挂着一只装有2层防护罩的电灯，每天傍晚时灯就亮了，可能是100瓦，就起哨吹响后灯光就调弱，可能是40瓦，保证哨兵夜间能看清犯人的一举一动。哨兵若有什么怀疑，可随时将大灯打开。我正在观察，突然听到门上传来声音，催我睡觉。我抬头一看，原来门的上方有一正方形的小门，此时小门打开了，只能看见哨兵的脸。原来入寝时间早过，我赶快脱下棉衣，钻进被窝。这时才发现，好像室内没暖气，被褥又太薄，又没枕头，当晚冻得我彻夜未眠。以后过了一段时间，慢慢习惯了，把棉衣和棉裤压在棉被上，整夜一动不动，以免棉衣裤掉下来。
至于没枕头，就把大棉鞋垫在薄褥子下面，一鞋多用，倒也方便。有时睡着了，不慎翻身脸向墙，那可不得了了。只听见哨兵用大皮靴使劲踢铁门，直到把人吵醒，再翻过身来，或身体正卧，或朝向铁门。哨兵一定要随时看到犯人的面孔，以免发生意外。成年累月的单侧睡眠，不少犯人的脸的一侧都变形了，成了秦城人的一个特征，这都是后话了。3. 在囚室里殴打、虐待犯人都出于管理员之手。次日清晨，我听见哨声，立即起床。我始终没搞清楚几点钟起床，可能是6时或6时半，也可能是7时。过了一会儿，走廊里传来小车的轮声，小车很快到我门前停了下来，突然看见木门下端的小门打开了。管理员说：“开饭了，把饭碗、水杯拿出来。”于是我连忙把2个碗和水杯放在小门外面，管理员用大勺舀了一勺稀饭放在一只碗里，另一只碗里则放了一个窝窝头和一点咸菜，又用大勺舀了开水倒在水杯里，说1天就3杯开水，省着点喝。我把饭碗和水杯拿进来后，小门就关上了。这样我才知道小门的用途。昨夜彻夜未眠，早饭后困劲上来了，就合衣躺在床上，没等合眼，木门上端的小门打开了。哨兵厉声地说：“白天不准睡觉。”我立刻爬了起来，坐在床上。我们的牢房是一幢 U 字形的3层建筑物，东西北侧各有5间囚室，由走廊相连。北侧牢房走廊的2端有铁门与楼内的管理区相通，其中有若干间审讯室和看守人员办公室。在牢房中，犯人是在看守管理员的眼皮底下被牢规管制的。天天同犯人打交道的是管理员、看守，我不知道他们应怎样称呼。所谓的看守，也就是士兵或哨兵。我们的牢门外是一道长长的走廊，一个士兵看3到5名囚犯，他们在走廊里巡视，从每间囚室门上的窥孔监视犯人，发现有违规时，如白天卧床、大声说话等等，当即纠正或报告管理员处理。每天起床哨一响，就得迅速地爬起来，谁起来得慢或起不来，他们就来干涉。白天不能躺在床上休息，只要一躺下，士兵就会命令你站起来。睡觉时如果不面向门，他们也会立刻踢门。他们不能随意开门进入囚室。这些士兵很少有熟面孔，常常换新的。管理员是不常换的，通常少言寡语。管理员做的事情，据我看到的，则是处理犯人的日常生活事务，如放风、洗澡、发饭、发报、押送犯人去审讯室、去门诊室、去探访室，如有亲属来探监等等。犯人有事都要向他们讲，同他们讲话要先说报告。管理员有权打开囚室的门，进入囚室，对犯人进行管制。在囚室里殴打、虐待犯人都出于他们之手。4. 秦城监狱的第一次提审。辛酸和耻辱，以及饥寒交迫、饥饿难挨的日子，而这些不过是这场牢狱之灾的一角而已。7年多来，我不记得监禁期间的审讯一共有多少次，头1、2年多一些，后来几乎没有了。印象最深的是第一次审讯。入狱后的第2天，也就是11月18日上午，不知道几点钟，囚室门开了，管理员走进来说：“提审，跟我走。”从囚室出来，沿着走廊向左走，过了一个铁门向右转，又是一个长长的走廊，一边是墙，一边是一间一间的房间。在其中的一间的门口，管理员叫我停下来，他打开门，对屋里的人说了些什么，然后叫我进去。这是一间长方形的房间，门的左边有一长条桌，上面铺着白色桌布，后面坐着几个军人。在室内另一侧，正对着桌子大约2、3米，放了一个椭圆形的墩子，看上去是瓷的，后来听说是实心的，灌了铅，怕犯人拿来砸审讯的人。专案组读罢语录，又讲了一大篇话，大概都是什么坦白从宽、抗拒从严之类的套话，我早已忘记，只记得他们叫我交代童鹏珍以及童杨尚昆的关系。这对我来讲简直是轻而易举、驾轻就熟的事了。中办文革开始，还在中南海的时候就讲起，一直讲到学习班，材料写了一篇又一篇。于是我就滔滔不绝地交代。讲到中午了，专案组宣布暂停。管理员带我回囚室吃饭，吃完饭又把我带回审讯室。我又接着交代，直到天色已黑。冬天日短夜长，大概快5点了，我也饿了。
于是我说我交代完了。专案组装出一副惊讶的样子说怎么完了？我说是呀，完了。专案组说怎么完了呢？你最主要的还没有交代呢。我倒是真惊讶地问道，有什么最主要的还没交代呢？专案组神气十足地说，你里通苏修还没交代。我听了哈哈地笑了2声说，我里通苏修？毛主席还表扬我是反修英雄呢。其实毛主席从来也没说过我是反修英雄。毛主席说过小言不怕外国人，说的是毛主席同贺鲁晓夫吵架时，我当翻译不怯场，理直气壮。专案组竟一口咬定说我里通苏修，我气急了，就未加思索地脱口而出，毛主席表扬我是反修英雄。专案组当然不知道毛主席是否讲过这类话，更不敢否定。毛主席讲过的话，谁敢否定？于是他们说毛主席表扬过的人多着呢。我说那好，你们就查吧，纯粹是本来想说白白浪费时间，话到嘴边又咽下去了。应该说我的这个专案组从一开始就没大声地训斥过人，没有搞过逼供训。从这个时刻起，那种忐忑不安的思绪一扫而光，完全消失了。我从来没有里通苏修，多年来我努力地跟着毛主席在反苏修斗争中当好翻译，水平高低任人评说，但我不是特务。毛主席的教导有反必肃，有错必纠，成了我的定心丸。这样第一场审讯就结束了。回到囚室后，心情平静下来，反而开始感到饥寒交迫了。5. 不交代拉出去枪毙。我的特险问题似乎无文章可做了，但针对被打倒的前党和国家领导人的莫须有的揭发接踵而来，各式各样的专案组都到秦城来提审，企图从我这里找到突破口，软硬兼施，威逼利诱，审讯并没有停止。审查陆定一的专案组的组长，不知道他是不是组长，姑且称之蛮不讲理、胡搅蛮缠，毫不懂政策，看样子不过是个芝麻大的军官，却装出一副大官的模样，真是令人恶心。本来审讯室的桌子上已给专案组摆上了茶杯，但这位组长来后看也不看，从自己的皮包里掏出一个又长又大的玻璃瓶，用手绢擦了又擦，然后用眼睛仔细看了又看，再掏出一个信封，倒出几片茶叶，用水冲开，再品尝几口，才抬起头来看我几眼，然后发问：你是严明富吗？我说是。他问：你是中办翻译组组长吗？我说是。他问：你认识陆定一吗？我说认识。他问：你给陆定一当过翻译吗？我说没有。他说：陆定一当时是中央领导人，你怎么可能不给他当翻译？我说没当就是没当，我们只为常委服务。他问：你给尤金当过翻译吗？我说当过呀。他说：那陆定一同尤金谈话，你一定当过翻译了。我说没有，毛主席接见尤金，我当翻译。他说不准你提伟大领袖。我说你问我给尤金当过翻译没有，我才提到毛主席。他喊了起来：你没有资格提到伟大领袖，你在抵赖，拉出去枪毙。我说枪毙我也没给陆定一当过翻译。他这样胡搅蛮缠的喊了半天，只能无奈的收摊了。过了几天，我的专案组来了，我对他们讲了陆定一专案组提审的情况。他们说在任何情况下都要实事求是，绝不能讲假话，要相信党的政策。后来陆定一专案组又来提审，还是老一套，不交代就拉出去枪毙，坐一辈子牢等等。我只是一句话，我从来没给陆定一当过翻译，我不能讲假话，气得他们只好悻悻而去。应该说审讯的过程是考验人的良心、勇气、信念的过程。在审讯中顺着提审人的诱供讲假话、乱咬人，可能是恢复自由的一个机会。对于一个被关押在暗无天日的毒牢里的犯人，没有比马上恢复自由的许诺更具有诱惑力了。但是要付出讲假话的代价，以及由此而产生严重的后果，殃及的将不仅是第一专案办公室审查的党和国家领导人，还可能使更多人遭到诬陷。面对检举揭发立即释放的诱惑，面对不交代拉出去枪毙的威胁，我从来没有产生过讲假话的念头。坚持不讲半句假话，在艰辛漫长的囚禁生涯中，倒使我心境豁然。若干年后，陆定一陆老在北京医院住院治疗时，我去看望他老人家，谈到文革时期的专案组时，陆老气愤地说：这些家伙坏透了。6.
熟悉的咳嗽声。1968年4、5月间，我偶尔听到十分熟悉的咳嗽声，真像我父亲的声音。但是转念一想，我父亲怎么可能被捕呢？一来，我父亲早已淡出政坛，不是当权派，更不是走资派；二来，他是周总理介绍入党的，在白区一直在总理领导下工作，历史上也没有什么问题。谁能想到，这位对革命做出重大贡献的老人，竟然也被关进秦城监狱，竟然也成了我的难友。父子同狱，中间只相隔23个人，父亲的代号是67100，而我的代号是67124。文革后才知道，就在我听到父亲的咳嗽声后，过了没几天，备受折磨的他老人家就含冤离开了我们。与世隔绝的监狱，也是特殊人群聚集的特殊空间。在毒牢中，我看不见他们，只能从时隐时现、断断续续飘来的各种声音中来辨别谁在这里。发生了什么？为难友的命运惋叹。那冥冥中传来的老父亲痛感至心的切肤之声，多少年过去了，还在心里，还在耳边，还在那些艰辛苦涩的日子里。吃饭，菜里夹着蚂蚁、苍蝇是司空见惯的事。再谈谈监狱的伙食。入狱后的大半年，的确尝到了饥寒交迫的滋味，可以用量少之差概括我的伙食。一碗稀饭，一个小窝头，就是一顿早饭、中饭或晚饭，有时是2个小窝头或一碗糙米饭和半碗菜。我们吃的菜可能是劳改农场供应的，看来农场收什么菜，我们就吃什么菜。每年春天差不多都是菠菜下来了就吃菠菜，一吃就连续吃上个20多天，然后就是小白菜、萝卜等等。这些蔬菜看来根本不涮洗，就放到大锅煮一下，盛到碗里，上面是菜叶，下面是泥汤，菜里夹着蚂蚁、苍蝇是司空见惯的事。有一次吃菜，一下子咬了一个肉骨囊囊的东西，还有点香味，我还以为是一块肉呢，连忙咽了下去，剩下一半用筷子夹起，仔细一看，原来是一条青色的大菜虫，也不敢扔，只好放在碗里，等洗碗的时候才扔到便池里。前些时候，我的邻居吃饭的时候，不知把什么扔到便池中，没等冲洗，就被哨兵看见，立刻从走廊里把自来水闸门关上，硬是强迫这位难友从便池里把扔掉的东西捞上来，一口一口的吃掉，还大骂他这个反革命不想活了，竟敢糟蹋人民的粮食。最难熬的是星期天和节假日，一天只给2顿饭，而且早上一大早就送来早饭，大都是2个窝头，下午2、3点钟就开中饭，也是2个窝头。这样要熬到第2天早上才有饭吃，这15、16个小时真是饿得心里发慌。而遇到5一、11节日连续放2天假时，更是难上加难。1968年夏天以后，伙食有明显改善。我获释后了解到，当时有几位老同志在狱中死去，周总理闻讯后特地到秦城视察，只是要认真改善审查对象的生活。于是每个星期菜里也出现1、2小块肉，或菜汤里有一点点的油花，这已是了不起的改善。而每次过春节，伙食大改善，不是吃大肉包子，就是吃炸大油饼，我们要几个，管理员给几个，而且还来回的打开每个囚室的小门问还要不要，还要不要。记得一次我吃过10多个包子，8、9个大油饼，吃完以后胃胀的难受，真是饿也难受，饱也难受呀。理发没有指甲刀，只好用牙齿来咬断。文革初时，公安系统受到极大冲击，军队进行接管，秦城监狱也不例外，原有的公安管理人员所剩无几，我接触到的都是军人，原来的管理制度也被破坏了。比如说，我入狱后很长一段时间没有放风，整天憋在囚室里，幸亏是冬天，牢房又大，没感到空气污浊。头几个月一直没理发，头发长得长长的，这倒也能忍受。最难受的是头几个月无法剪手指甲和脚指甲，指甲不仅长得老长的，而且向肉里长，我只好用牙齿来咬断手指甲。当然更谈不上洗澡了。直到第2年春天，对犯人的生活管理才走上正轨。每个月管理员给犯人剪一次头，当然剃成光头，而且是快速的，咔嚓咔嚓几下就完工。推字盾有时免不了连推带拔，但总算是剪头了，总不至于成了披头散发的嬉皮士了。剪头的时候，管理员叫犯人到走廊里，坐在凳子上披一块布，就动手推起来了。而剪指甲时，当然也是每月一次，管理员打开囚室的门，
走进来，说剪指甲了，然后递给犯人一把剪指甲刀，让犯人自己剪。他站在一旁严肃地监视，一言不发，直到剪完，把剪指甲刀收回，退出囚室。9. 洗澡，提前解开衣扣，搓掉身上的泥垢。大概是1967年年底或1968年春节前后开始安排犯人洗澡。因为是隔离性的监狱，每个犯人住独牢，不能让彼此有任何接触，所以不论是洗澡、放风或提审，都要严守犯人彼此不见面的监规。浴室就在这座楼内的北边，有5间淋浴间排成一排，每间有门，对面的墙只砌了一半，大概到洗澡的人的腰部。每次洗澡，在囚室外面的走廊里有一个管理员，在第一个拐角处有第二个管理员，在第二个拐角又有第三个管理员，以此类推，只要有拐角就有人看守，直到浴室。洗澡时，第一个犯人在走廊里走过拐角，才让第二名犯人走出囚室，沿走廊走到拐角，等第一个犯人走过第二个拐角，才让第二个犯人转弯走到第二个走廊，此时才让第三个犯人走出囚室，走到走廊的拐角处，以此类推。在浴室，第一个犯人走进最里面的淋浴间，管理员从外面把门拴上，才让第二个犯人走进浴室，进到倒数第二个淋浴间，如此类推，直到第5个犯人走进第1间淋浴间。从第1名犯人走进淋浴室起，就有一个管理员在只砌了一半的墙外走来走去的监视。洗完了押送回囚室的顺序也是如此，只不过是倒过来，第5个犯人先走，以此类推。总之，犯人彼此连背影都看不见。洗浴的时间大概不到10分钟，动作慢了，管理员就会大声催促，快一点，快一点。这也难怪，一个楼里大约45个犯人，一批5人，要分9批，而押送的时间可能比洗澡的时间更长。习惯了以后，每次听到要洗澡了，我事先在囚室里就解开衣扣，用手搓掉身上的泥垢，到澡堂用热水冲几下就万事大吉了。10. 放风，防范犯人在地上留暗号，有专门扫地的哨兵。放风也差不多是在1968年的春天开始的。监狱的楼形像一个 U 字，中间就是放风场。放风场是由长方形的格子间组成，东西两侧各10间。每个格子间都是露天的，有个小门，进去3面是墙，放风就是在格子间里坐井观天。放风场上面有一天桥，哨兵在上面来回巡视，监视每个格子间里犯人的动静。犯人从囚室到放风场的押送办法同前面提到的洗澡的办法相同，只不过多一些拐角，多一些哨兵罢了。放风的时间大概是40分钟。一开始是隔3差5，1973年以后放风的时间多了，一周至少有1-2次。每次放风都走进不同的格子间，每次都发现地上总是有扫帚扫过的痕迹，后来才猜到这是防范犯人们在地上留下什么暗号，在前一批犯人走出后，哨兵们赶快扫一遍。11. 读报，有一天林彪的名字突然从报纸上消失了。1967年年底，我的苏修特嫌问题查清后，就允许我看人民日报了。每天上午，管理员把当天的报纸发给我，第二天发报时收走前一天的。当时每3个犯人看一份报纸，第一天管理员发给我当天的报，第二天发报的同时要收回前一天的报纸，再发给临时的犯人，第3天再把这份报发给第3位犯人。并不是所有的犯人都能得到报纸。我记得有一次管理员给我右边囚室的犯人发了报，接着他又对这位难友说，发错了，你现在没有资格看报，快退给我。这位难友可能与外界隔离已久，好不容易得到一张报纸，哪里肯退给管理员。管理员只好打开囚室的门，走进去把报纸抢了回来。这样我才明白，入狱后1个多月没让我看报，是专案组第2次来提审后才让我看报，显然是我的问题基本查清了。在漫长的监禁中，人民日报成了我的无声同伴，是我了解大墙外面的世界的唯一途径。我每天都焦急地等待管理员来发报纸，一旦拿到报纸，就如饥似渴地从头版头条开始阅读，逐行逐字地一直读到4版的最后一条消息，读完一遍后又重头再读一遍。我一生中从来没有如此认真地读过报纸。我与报纸上的信息同乐同悲。我记得1971年9月中旬以来，林彪的名字突然从报纸上消失了，他的语录也不登了，照片也不上报了，我马上意识到林彪出事了。但是我无法猜出问题有多严重，
直到林彪专案组审讯时，才听说他叛逃未遂，机毁人亡。党章峰的接班人居然叛逃，我百思不得其解。林彪是文革的主要罪魁祸首之一，煽动造神狂热，迫害大批昔日的战友。同时，我还为自己的敏感判断力，并未因多年的徒劳丧失而颇感欣慰。